这叫金刚砂。所以做这个有什么作用呢？这个主要是密封度啊，把那个口袋密封住了嘛，把它密封好。哦，密封嘛，是吧？每一个茶壶都要搞密封的。嗯。没有密封了嘛，你们用起来不好用的。嗯。就是有点晃动了，那个不好用的。这个是最后的工艺了，跟打磨是最后的工艺了。再擦一点砂吧。要再做一次，要做几次这个？这个要看它的高度，就说这个口跟这个盖子的高度了嘛。啊哈。高度高就要多做一下，矮少做。嗯哼。一画就好了。所以你放的那个东西是什么？金刚砂。看一下这个。嗯。金刚砂。嗯。封口的。所以看老茶壶，一般老茶壶它的盖比较松，也是以前他们不做这个过程嘛。哎，对对对，不做，以前不做这个过程，你讲的挺好的。哦。以前没有做这个过程，没有封口。现在慢慢的，人们喜欢那个盖子要紧一点，就加这个工艺了。哦。以前就是打磨，不做这个工艺的。关键是以前的人品茶这个茶壶的人太少了。可以了，这个可以了。可以了。这个程度可以了。这是建于54年，当时是手工拉坯合作社，我老父亲葛绍强合影留念的像。这个是3代，我父亲我儿子。然后这个是453米的古窑。现在还在呢，这条窑，还保存了。所以它叫龙窑。哎，叫龙窑。龙窑。因为它是在一个坡度上了嘛，在一个偏坡度上建这个窑。为什么在那个坡度上？因为它在坡度上了嘛，就像那个烟囱有抽离。凑合的时候上面有移离了。哦。你在平面上不行的。后来就发展一个推板窑，还有那个隧道窑，那个就是在平面上建的了，就像那个火车的兜皮一样的，推进去的烧的。后来就先进了，但是那条窑拆掉了，现在改制嘛。还有一个是煤气，一个是电，用柴烧的主要是传统的烧法嘛。古代的全场的烧，但是高温到一定的时候了嘛，不管你用柴、用煤、用电烧出来的陶都是一样的，用起来没有什么区别的，就是心理作用嘛。我们的祖先用柴烧，然后许多人说我要用柴烧的，有这个想法的。哦。实际我个人记住这个陶几十年了嘛，没有区别的。烧出来没有区别的，是一样的用的。你像那个日本进攻中国那个细菌了嘛，那个细菌战了嘛，经过高温烧就什么都没有嘛，是吧？主要是这个泥土的配方是好的，你用什么方法烧都是一样的。主要是你的温度要达标了嘛，那温度要到1100度以上。你看这是，所以。里面是里面是火嘛，往下面烧啊。所以，是比较小的。温度表嘛。温度表，所以现在136度。现在才136度。所以它刚刚开始烧还是？对，刚开始慢慢的烧的。哦，那是可以在这里看。烧的。好，所以一般你说要到1100。那个温度要几个小时才到1100？要8个小时以上。它是慢慢的
这个时间，现在了嘛，就是1分钟上1度，1分钟上1度，到300度以上了嘛，500度以上就是1分钟上3度。这个陶里面有水分的，有水分，要慢慢的烤的，把那个水分爬出，爬进来化的。不然它会炸掉的，会炸的，会化掉的。你看那个是我大儿子拉坯了，这个是我大儿子陪炸的。做这个是不是最难的？是啊，这个像小杂技模式的小的时候就要操练的。像做这个小的，最少要1年多才做得好一点。你说一般拉一个小碗，随便搞一个烟缸小缸的那个2、3个月用心修就可以拉。但是要拉出好的作品呢，要靠几年的锻炼。这个是西施壶嘛，这个形状，那就是泥巴了，就是那个泥巴要做好，一坨泥巴就做好了。就好了。所以这是第一步，后面还要做什么呢？后面还要修一下，把这个表面修光滑，然后拿用毛笔在上面画了之后再壳钳上面，然后再来修是配好那个盖子。再拿去装这个把把和这个酒水就可以了。烧好还要拿去打磨。那你做了几年这个？我做了13年了，这个。13年了，我13岁就开始做了。所以这些是刚刚做的。这个形状是灯笼壶的。灯笼壶。主要是做以前的传统的做法，才是主要的。因为你要做好陶，首先要把自己的祖先传下来的手艺把它做好。做好以后再创新嘛，是吧？然后再创新的作品嘛，是吧？比如你这个花瓶的形状，你喜欢其他的形状，也可以在那个电脑上搜了以后，我们可以帮你做然后上面的艺术，上面的装饰了嘛，你想什么样的内容写在上面，也可以给你做的。现在主要是茶具为主吧。
哦，茶具为主。茶具为主，因为茶具有市场。像这些花瓶了嘛，这些花瓶买的人少一点。要练习那个技术。要注意点嘛，有人喜欢啊。有人喜欢。有人喜欢上面要一个花瓶啊。根据它的地方位置把固一点放在那里。差不多了吗？这个。基本上要形成了，还要洗字画在上面。哦。还要洗字绘画在上面。哦。这只是头一道修坯嘛。洗字很重要的，上面的艺术很重要的。所以那个泥土你们自己加工吗？还是要怎么弄？那些泥土啊，一般是有专门制泥的，自己原来也做，现在交给那些工人做了。哦，交工人做。因为你制泥的时候嘛，要有一定的技术，有一定的他的责任强的人在那里做嘛。主要是吃配方嘛，不然你那个泥土配不好，烧出来的陶就化掉。我带你去看一看制泥的那个吧。来吧，这里吧。像这个也是不同的陶泥，这叫青土，那个叫花泥浆土，那个叫北土。他们多嘛来就是装的。那家桶再给我是吧？哦。呀，这些是刚才你看我修坯修下来那个渣子啦。哦，所以他们要再加工。再加工。就点抽的，这样修比多少点嘛？看，这是过滤。过滤的。就是把土里面那个沙子，把它滤掉。哦。这叫电动沙。所以这是第一个过程。如果从一开始，那个土你要配它，然后你过滤。对。直接过滤，那边也是，是不是？他是把它搅成那个浆了嘛？搅成土浆，把那个土。哦。现在在里面搅嘛。所以。上面有个浆槽。这个浆槽了嘛？哦。所以他这样过那个过滤。这就是香肠了。他把那个陶泥放在里面，然后靠那个机器卷动。哦。哇。如果有沙，有什么问题在那个土？有沙了吗？进水纸陶最后的工艺就是抛光了嘛。打磨有沙子，一打磨就拉起沙眼来。哦。那就是光滑。它就不会像镜子一样的照镜子一样的光亮。这就是制成泥片啊。土环下面是砂泥机，这个叫砂泥机。砂泥机。砂泥机一片一片的。哦。所以它要压，就是压。就是一片一片一片。一片一片。哦。它就用一个大机器压，这样让它的水出来。对。它把那个浆抽在里面，然后把它挤上。这样挤上，慢慢的起，然后就有那种就它的泥巴了。好，所以那种就，然后这个就可以卖给这个在这个里面加工小泥机了嘛。所以这个然后以后从这里变成这个了嘛？现在变成泥巴。这个小泥机主要是它泥巴里面的空气。要把空气拔掉。不然会有气泡。对。好。原来古老的时候了嘛，它是用手工揉泥巴的。
所以说以前的那个泥巴没有现在的好。这个主要是储存在这里，拉起来的皮不容易卡里的。哦。要储存1个星期的时间了嘛。每家买后拿这里买泥巴。哦。他跟每家买后的。好，回去啊，你开了给他拍拍，大墙杆的进的后了。那个盖碗茶了啊，他要绘画，还要烧制打磨，还要填泥。填上泥去了嘛。刚才他挑的是眉线，把眉线挑掉，然后要填进白泥进去，然后最后要仿佛压了嘛，不然它会离掉的。然后再修坯，精修了嘛，修了以后再晾干，晾干才能烧窑的。